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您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，每天为您分享健康养生知识。感谢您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。最近身边好多人都被传染甲流病毒乙流感染，除了感冒发烧流鼻涕以外，嗓子痛得像吞刀片一样难受。对于年轻人来说，忍一忍就扛过去了，但家里的老人和孩子最让人担心。这时除了药物之外，推荐大家试一试这一款止咳化痰食疗汤水，安全又有效，食材也很简单。一碗喝下去，不仅补充水分，还能有效起到清热润肺消炎的作用，缓解喉咙不舒服等症状。大人、小孩、老人、孕妇都可以喝，越喝喉咙越舒服。下面随着我的视频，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苹果。俗话说，一天一苹果，医生远离果。这句话相信好多朋友都听说过。那为什么一天吃一个苹果就可给身体带来这么多的益处？苹果不仅清脆爽口，还具有非常高的营养价值，特别是苹果水有助于止咳、润肺、化痰，对患上咳嗽、哮喘等呼吸系统疾病的人更为适合。那苹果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健脾健胃。苹果中含有大量丰富的维生素 C 和矿物质，这些物质被人体吸收之后，可有效提高食欲，促进身体消化，以保持脾胃的健康，缓解肠胃消化不良等症状。第二，增强身体免疫力。苹果含有丰富的多糖类物质和微量元素，这些物质可以提高人体的免疫功能，增强人体的素质，长期使用可减少疾病的发生。第三，降低身体血脂。苹果中含有大量丰富的膳食纤维，这些膳食纤维可帮助促进肠胃蠕动，加快肠胃消化吸收，起到降低血脂的作用。同时，苹果中的胶质还能保持血糖的稳定，并且能有效地降低胆固醇。第四，养胃。苹果中的酸性物质可满足帮助胃部中的有害物质结合在一起，这样可起到养胃的作用，可以减少身体肠胃疾病的发生。苹果我们只需用半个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颗粒状，切好放入一旁备用。我们再准备半个雪梨。雪梨是好多人都喜欢的一种水果，口感清甜无比，特别解渴。雪梨其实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第一，可润肺止咳。雪梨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对肺热咳嗽、痰多咳嗽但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大量丰富的水分和维生素，可有效起到润肺的作用，帮助缓解咳嗽。第二，清热消炎解毒。雪梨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对热病引起的口渴、咽喉肿痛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大量丰富的水分和矿物质，可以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帮助降低体温。第三，润肠通便。雪梨具有润肠通便的功效，对便秘、大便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发的纤维素和果胶，可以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帮助改善肠道功能。第四，养阴生津。雪梨具有养阴生津的功效，对于口干舌燥、咽喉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糖分，可起到养阴生津的作用，帮助改善口腔和咽喉的湿润度。第五，消食化滞。雪梨具有消食化滞的功效，对肠胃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雪梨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颗粒状，切好的雪梨放入一旁备用。我们再准备几片甘草。甘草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
抗炎的作用。甘草含有甘草酸等成分，具有抗炎的作用，可帮助减轻炎症反应，促进伤口的愈合。第二，止咳消炎平喘。甘草具有祛痰、止咳、平喘的作用，对咳嗽、气喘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三，保护肝脏。甘草中的甘草苷等成分能够保护肝细胞，促进身体肝功能的恢复和修复。第四，免疫调节。甘草中的甘草甜素等成分具有免疫调节作用，可增强机体的免疫力。第五，降血压。甘草中的甘草酸能够扩张血管，降低血压，对高血压患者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。第六，还能帮助补脾益气。甘茶对补脾益气、清热解毒、祛痰止咳、缓解止痛、调和中药效果更加显著。对于脾胃虚弱、倦怠乏力、心悸气短、咳嗽痰多，都有非常好的治疗效果。甘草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碗里备用。我们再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是一种很常见的中药材，可提高身体健康水平，还可作为食材享受美食。罗汉果的具体功效和作用。第一，罗汉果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在中医理论中，罗汉果被认为具有极强的解毒能力，能有效清除体内的毒素，改善体内环境。第二，罗汉果具有抗菌的作用，可抑制多种病原微生物的生长繁殖，对感染病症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第三，罗汉果还具有利尿通便的效果，可帮助增加尿液排出量，促进体内废物的排出，有助于消除体内湿气，改善水肿的情况，同时还能有效缓解便秘的问题，促进肠道蠕动。第四，罗汉果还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可清除身体自由基，延缓细胞老化，有助于提高人体的抗病能力。第五，罗汉果还具有降低血脂和血糖等功能，对调节血脂和血糖水平有一定的帮助。把罗汉果清洗干净，把它捏碎，这样子方便出味。我们再准备一小把香菜，香菜连根一起煮水，对退烧有一定的辅助效果。那是因为香菜具有促进血液循环、排汗退烧、化痰止咳的作用，而且香菜还有健脾胃的功效。感冒生病的人群，肠胃功能普遍都比较弱，进而可能导致出现反复发烧、咳嗽不止的情况。这时不妨喝上一碗香菜水，能够有效健脾胃，治高烧不退以及咳嗽痰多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加入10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花茶的煎煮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小安每天都在用心教大家做养生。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一整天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旗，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。这几种食材加在一起，平时经常喝可提高身体的免疫力，还可起到润肺清热的作用，让我们的身体越来越健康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、家人们，今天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，祝大家每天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、平安幸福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